很多人呢看到这个就可能会想到说，咳嗽不是肺的问题吗？跟肝有什么关系呢？肺和肝是一个上下的位置，如果肝气疏泄正常呢，就没有什么异常了。那么如果肝气疏泄失常，肝气郁结，气郁化火，就有可能出现肝气犯肺的情况，表现出来的呢就是咳嗽、痰黄，甚至胸痛、易怒、心烦、口苦、头晕、目眩，这些症状都是有可能出现的。所以说，如果有咳嗽引起的上述的哪些症状呢，那就要也考虑一下是不是肝脏出现了问题。